感恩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人物志，我是阿明。天灾无情，人间有爱。当11月8号强烈台风海燕重创菲律宾之后，来自世界各地的物资源源不断进到了菲律宾，这当中也包含了全世界慈济人的爱与祝福。最特别的是，来自宝岛台湾慈济医疗置业的29位医师、护理师、药剂师也亲自来到了重灾区，为患者义诊、拔苦与乐。今天我们就特别邀请到四位亲自参与这次跨国义诊的大医王，来谈一谈他们如何爱的接力，并且参与这次意义非凡的陆海空送爱到菲律宾的行动。我们首先邀请的是慈济基金会的医疗置业执行长林俊龙医师，欢迎林执行长。全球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感恩执行长。接下来是我们台北慈济医院的院长赵友成医师，大家好。还有我们台中慈济医院的院长简守信医师，大家好。还有花莲慈济医院的副院长许文玲医师，大家好。这次啊，真的非常感恩，因为要邀四位大医王共聚一堂啊，时间是非常的殊胜了哈。不过我们还是要把握时间，请我们的执行长跟我们聊一聊，这次除了我们四家医院都派出了我们的医师之外，还有我们仁医会的同仁也参与了。对，一共有十位我们仁医会的医师们，还有志工们呢，一起参与这一次很难得的、因缘非常殊胜的这样的一个义诊。是，当时我们22号一大早天还没亮就出发了哈。我刚才说陆海空啊，不过正确的说法应该是空。海陆到了重灾区的时候已经暗蒙蒙啊。对，可不可以请执行长帮我们说明一下这次路途的波折。这一次我们可以说是有惊无险。怎么说呢？我们一开始起飞就已经耽搁了差不多一个钟头啊。那我一直担心我们在马尼拉如果接不上到四五的飞机的话，那我们就要在马尼拉过一晚，就会耽搁我们整个义诊的行程。还好虽然晚了一个钟头到，但是赶到机场啊，飞机也晚点，所以又晚了一个钟头。结果到四五的话，那个船呢又晚了差不多两个钟头。哎呀，所以我们虽然一路都晚点了，是，但是终于啊到那天晚上到达那个 Omak。 是，那第二天早上我们赶到都鲁万，是，也晚了差不多一个钟头了。平常差不多三个钟头可以到的，我们那天四个多钟头才到。为什么？因为那天下了一点小雨啊，那个路非常的泥泞，以外非常的窄，那个交通影响相当的大。所以我们可以说用有惊无险的来做这一次的行程。另外一个跟以往义诊不一样的地方，以往义诊呢，我们都有先遣部队去当地评估动线，安排一切都安排好了，吃的、住的，还有设备种种药品呢，都安排好了。这一次因为时间非常匆促，没有时间仔细去安排，所以到当地马上去场勘呐，什么地方要做内科，什么地方儿科，什么地方妇产科也没有个地方，那你没有个地方，光天化日之下你怎么样做？所以我们就拜托师兄师姐把那个床单呢，就拉起来，然后做一个检查的空间，椅子就这样子，就是看诊的空间。那么外科呢，就是桌子要躺下来就做外科啦。所以这个是客难的情况之下，而且呢，这个药品呢是从箱子里面把它翻出来啊，大家去找啊，需要的药品器械也是一样，这个是跟以往最大不同的地方，不一样的地方。虽然客难，但是大家发挥创意，用创意来解决困难哦。不过听执行长说，17年前就去过都鲁万了。对，17年前那个时候去哈，一切都是安排的好好的哦，而且那时候是柯医师，我记得柯贤智医师，柯贤智医师他先去都鲁万，先把那个台商，我们那个地方也有一些台商，
我还记得我们甚至啊，去之前呢，先去游街一趟啊，哦，来招募要来义诊的人，然后要回来的时候再去绕一趟，告诉他们我们要结束了，非常啊、好的反应。嗯，我们看了好几千人的那一趟，嗯嗯嗯，那效果非常的好。嗯，其实，在以前菲律宾做义诊呢，嗯，对当地的华侨是最好的一个啊、形象的广告。哦，对。本来你知道菲律宾是排华的，但是你到每一个地方啊，嗯，做了义诊以后，嗯，加惠当地的菲律宾人，嗯，他们对于华商，对于我们的这个侨胞啊，嗯，就是爱护有加，每一个人都竖起大拇指说，嗯，很好，对，感恩，就这个就是啊、我想啊，效果。嗯，那17年后这一次去，这个完全不同的情况。听说你用8个字来形容，对，惨不忍睹啊，体无完肤啊，怎么说呢？那个90%的都是一片吹倒的倒，那么房子啊，再好的房子屋顶啊不见了，窗户啊通通啊、吹破了，这个是惨不忍睹啊，而且没有一间完完整整的房子你可以看得到，所以是体无完肤啊。这个台风哦，我们虽然在台湾这样每年好几个台风哦，我想没有看过这么厉害的。嗯，所以因缘不可思议啊，17年前跟17年后一切都是好因缘，虽然天灾无情人间有爱啊。我刚才听赵院长在说啊，您这次去当地其实需要翻译的小志工，有一位小志工在你细心的观察之下，你竟然发现他有先天性的身体疾病，这个小男孩听说叫做诺尼。对，这位 Noni 啊，很聪明哦，嗯，他的英文非常流利。嗯，那刚才执行长也讲了，我们去了之后赶快把药搬出来啊，是，然后就安排内科外科坐下来之后，哎，这个灾民是讲方言的，当地的土话，能讲英文的比较少哦。那这时候呢，就这个小菩萨就来了，哎，他的英文非常好。嗯，那我们就互动一下，我说你几岁啊？他说11岁，可是看起来很矮小。哎，我再看他嘴唇发黑啊，然后手也有我们在医学上叫 clubbing finger 杵状子，这个暗示他心脏有问题哦。哎，我就一摸，哎呀，他的胸骨啊其实也是有畸形的哈，再用听诊器一听，哦，杂音很大。刚好我们随团有张恒佳副院长，他是心脏科，就一起来会诊了。那执行长也是心脏专家，哎呀，这个小朋友啊，再一问，他其实1岁多2岁的时候，妈妈就带他去看过菲律宾的医生，就发现了。那时候就建议要开刀，哇，菲律宾要200万，经济是不可能的。200万啊？对，所以一拖就拖到现在。所以我们也很希望未来看看有没有机会，因为执行长给他看了之后啊，嗯，拖了这么久啊，是不是还有机会能够手术？嗯，我们都先祝福他了。嗯嗯。那后续菲律宾的慈济人会安排先检查一下超音波啦等等，如果有需要的话，基金会还有我们医疗事业体会一起来帮忙他。了解了解，所以这个小志工先付出，得到我们爱的回馈了哈。听说你也到他府上去看了一下。对，您用府上这个字啊，实际上就是家徒四壁啊，他就是在我们义诊的那个学校的旁边搭的那个房子，大概1个小时2个小时就可以搭起来的一个，真的只能遮雨了，能不能避风都不一定。嗯，里面住了。他们家是姐妹，总共4人，还有他爸爸妈妈的妹妹，还有他爸爸弟弟，还有一个太太，还有一个小孩，这么多人住在一个很小的空间里面，里面就只有煮的那个锅子啊，几个碗，还有他们自己身上穿的衣服，里面就什么都没有了，所以真的是非常的贫困。上人说有苦的人走不出来，有福的人就走进去，所以您到他的府上啊，看到这个状况更了解啊，屋宽不如心宽，心胸打开之后，就像简院长多年前可以为了不领金钟奖啊，他到巴基斯坦去义诊，这次也是怀抱这种无缘大慈同体大悲的心情来到了菲律宾。您去过菲律宾义诊好几次，这次特别感受不一样。是我到菲律宾大概有5、6次的这个机会，也有机会到他们相当贫困的一个地方去啊。但是像这样的一个全面性的一个灾难的状况啊，我看还是仅见的。
包括菲律宾当地仁医会的，他们也都是没有看过这么悲惨的一个状况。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形，虽然我们大家心里都是非常沉重啊，但是那个团结所激发出来的一个力量还是让人家感动。那个菲律宾他们大台演这个爱在阳光，是爱在阳光下，那样的一个感觉，就是凝聚众人的爱来对抗这一次一个天灾。那么刚刚讲说去王诊，那个其实是雨水在房间里，这个屋顶都是没有的，破了，旁边通风是当然很好，没有错了，但是整个那样的一个状况是不但没有可以栖身之地，可以这样讲啊，他们的未来也不知道在哪里状况之下，可是我们还是看到他有笑容。这个笑容是谁带过去的？我相信我们慈济人真的是让我们非常感动。他们在那个地方让那样的一个低迷的一个气氛能够转成未来有个方向，有个目标，有个真正可以改变的那个契机啊，把他们的心带起来，这个是让我们非常感动的事情。了解。所以很多人包含四位大爱网到的时候，标语写的是救救我们吧，后来他们会鼓励自己，因为得到了爱跟温暖了，我们可以站起来，要加油加油加油。特别是我们在当地推动以工代赈的这个方式的时候，许富看到了慈济人那种动员的力量，真的是不可思议，对吧？你看就说深航师兄去保温，是啊，就是我们第一天呢的早上义诊看完以后啊，下午呢，那我们那一组啊，因为它分成三个地方做发放嘛，是，那我就跟着深航师兄，就是包括花莲跟大林的，我们这个 B 组的医师就跟着深航师兄走，那当然是去看到现场那个海边啊，那个四艘商船被吹到陆地上那个惨况啊，哇，那个简直是真的是刚刚讲体无完肤啊。哦，那种那个，那但是后来呢，我们那一个有3000哦，本来是第一场发第一个小场是在一个小学的广场，大概500人，那因为10个人一组嘛，所以那个大概就是两个就25组，然后也是做爱茶完以后，然后因为那个是一个封闭的场地，所以比较安静啊，也比较好控制啊，那我们就帮忙就哦。每一个组哈，花现金给他们嘛，一个500汇币嘛。是。那个完以后，我们以为就结束了，结果呢，我们就跟着这个摄像师要走到路边，哇，一看，那才真是震撼。怎么了？3000人在外面等啊。等什么？等着发放啊。工资。对啊，发工资啊。那10个人一组，那路边很窄啊，而且工程车跑来跑去啊，然后10个人一组一拉200多公尺长，哇！深航师兄一个人带个麦克风，因为太长嘛，所以他就把它分成两半，先从右边这一半开始先爱洒。你知道在那个爱洒的情况底下，当我们大家一起安静的做祈祷、唱祈祷的时候，鸦雀无声。我站在路边，本来还担心被车撞到，被什么，我眼睛一闭，全场鸦雀无声，那种感觉让你。哇，这一辈子大概就这一次让我真正那种祈祷的感受是那么的真实。这边爱洒半个钟头完，我们这边半个钟头的时候，左边也一样很安静蹲在那里哦。等到我们这边过去，在那边再来一次，同样再来一次，哦，这个爱洒完，然后这个木星啊，哦，这个竹筒岁月，然后在祈祷的时候，这边也是蹲在那里很安静都没有动哦，那个。场面其实真正连我常常去做义诊的人都再次深深的感动，何况我们第一次去的汤道清医师啊，好，花莲慈院的对肠胃科医师，哦，他本来是从头到尾都酷酷的，为了那个这个厕所的问题、洗澡的问题一直在烦恼的人啊，突然间，哦，他经过这一场以后，那个脸整个开了。然后呢，就一直很开心呢，啊，而且跟我在私下分享，就是说，他终于悟到说，真的碰到世纪大灾难的时候，我们如果身处在灾民当中，我们怎么去自处，怎么去救自己？
他自己，因为他后来在最后一天在马尼拉金丝堂分享的时候，因为他亲自在 Katrina 台风在纽奥良的前48小时，他还在纽奥良哦，在他同学家哦，而且他分享说，等到两个月过后，他同学说要搬回去了，请他来搬家，他们是一车，然后带着步枪去的哦，因为怕被抢啊，所以他那分享下来，他两边一比较呢，他其实内心的是有一份的那个感动。当然很多人就说啊，出去义诊其实是学习之旅，可是我想这一次是 more than that， 就是比那个更多，叫做心灵之旅，因为连自己都被震撼，所以真的是很感恩这个菲律宾的这些师兄，他们没有几个人呢，还要分四个地方到那里，被他们在那么困难的环境之下，没水没电，他们还尽量把我们住的吃的弄得那么好，这实在是非常感恩他们，真的。所以只要自己清安自在，就能够随遇而安了。是，您刚才许父提到说，这个当地的师兄师姐其实人不多，但是经过了天灾啊，上人都说今世的灾难又有警示的觉悟嘛。几年前那个凯撒纳台风扫过他们的玛丽景纳斯之后，听说这次有好几位当地的本土志工出来带动。您的这个经验，是不是要让每个人心中的爱心启发的时候，医药的事情高好办？哦，那当然了。我们看菲律宾的我们这些师兄师姐们，是日以继夜，无眠无日的啦。那个李伟师松师兄啦，还有万里师兄，他们都公家扫香，来来回奔波啊，因为。现在交通还不是很方便，你从马尼拉到都鲁万没有直飞，现在才开始有这个直飞的班机，是，那机位也订不到，不过我听说那个飞航要提供给我们菲律宾航空公司，这个专机啊，接送从马尼拉到都鲁万，那这个就方便了很多，对，省去很多时间。那住的地方还有盥洗的地方，冷水这个。更不用讲，有水呢，我们就已经谢天谢地了。不过我们100人左右，厕所只有一间了，洗澡的地方也只有100人共用一间，轮流使用。轮流使用，所以这个是非常不方便的地方。那睡的地方呢？我们就一间大的教室和办公室，席地而睡了，超级24个人，对。而且我说这一句成语啊。一席之地，我们是半席之地，那个席草席要叠成一半，那么大一个空间呐、半席之地就过一个晚上啊，这个让我们体会哈、人的需求其实不用那么多了，对，这样也可以过日子了，对，那么泡这个香鸡饭，那吃个面包喝水就可以过三餐，可以过一天了，是。半席之地，加上你的环保碗，就可以解决你的食宿的问题了，所以就能够安心睡，快乐吃，欢喜笑，然后健康做了。对 ，OK， 赵院长，这个来台北慈院服务也好多年了，我每次看到你，总觉得您都是笑容挂在脸上了。这次去有没有哪件事让你印象深刻，让你想要哭的？其实我。这几天跟同仁分享，我都一直压抑，我不希望轻易的流眼泪啊。其实我们在做了要离开的时候，因为路边的灾民他们都没无所事事嘛，都站在那里。那他们看到巴士过来，然后眼神突然看到上面是蓝天白云，马上就用力的挥手，然后比感恩，嘴巴在讲慈济。你看到那个，你真的会非常感动，非常非常感动，因为我们觉得。做的其实还可以再多一点，但他们那样感恩，那样善良哈、后来到了机场要离开的时候，地勤的华航的人员就用广播说，现场我们有慈济的师兄师姐来塔克罗本帮忙我们的菲律宾人，大家给他们掌声，大家掌声，然后执行长请我们站起来，我们跟他们鞠躬也感恩，那个当下我真的。眼睛都是含着泪水，因为觉得菲律宾人很感恩啊，那我们去及时
上人的方法，嗯，让他们重现生机，嗯，重现希望，嗯，你看他眼睛里面不是悲戚，嗯，是他有希望，嗯嗯，我真的非常感动，嗯嗯，我想赵院长很缩小了哈，可能觉得说自己只做出这么一点点，但是得到这么多爱的回馈哈，这都是上人教我们的，慈悲要有智慧，智慧要有慈悲了哈，特别是简院长哈。不管在过去花莲慈济院、大林慈济院，到现在台中慈济院，您都不断的要当一位领航师了哈。这次自己亲身入苦去感受之后，我想你更了解到上人的悲心。你从这个不管以工代赈或是等等等的发放，您有看到慈济爱心、慈悲真的是落实在菲律宾当地了。是，我想菲律宾当地的师兄师姐，让我们非常敬佩。这个大家都是提到非常多，其实我还提到一位罗美珠师姐。罗美珠师姐是，因为她是等于我们这个比我们之前先到那个地方去啊。她原来预期只待在那边两天呢，帮忙看看安排看灾。可是她到那个地方去以后，她不忍灾民，她跟我们碰面的时候，她未语泪先流啊，还没跟我们开口讲话，那份的悲心。我们就可以读得出来，我们就可以看得到他眼泪就在他眼眶里面。他说非常谢谢我们台湾来的医疗团，因为灾民非常非常需要我们，他好像就是灾民一样。慈济人就是有这样的一份心，他不是去那边去我去指导什么，我去安排什么，我去勘察什么东西，我去规划什么，不是，他就变成菲律宾人，他的感受就变成跟当地的灾民是一样，所以他了解这个苦，灾民之苦啊，他知道需要是什么，所以我们已经回来了，他还在那里啊，对，他还在挥手跟我们告别的时候，他也是流着眼泪，这就是慈济人，这就是我们的典范啊，所以我们医疗事实上我们去做是解一些燃眉之急啊，但是他们告诉我们，反倒是说我们怎么去学习这样的精神，将来不只是在国际赈灾，在医疗方面，我常常讲一句话，当我们能做到品质慈济化的时候，医疗品质慈济化的时候，这个医疗绝对是远超乎评鉴啊或者是各方面的一个要求，因为你就能够苦病人之所苦，急病人之所急，所以如果这个拔苦与乐的同时又有慈悲跟智慧，就可以诚如简院长说的，这个医疗品质就能够慈济化，量跟质都可以向上提升，向善提升了哈。所以我们过去常说啊，慈济四大志业啊，慈善国际化，医疗普遍化，教育完全化，人文深度化，今天又多了一项啊，希望我们的医疗品质可以慈济化，让我们六院一家亲，让更多人可以守护健康，守护爱哈。那给那你们时间的管理啊，我们就暂时先说到这里，明天继续请四位大医王来谈一谈这次爱洒菲律宾人文的部分，好不好？感恩四位，谢谢。